上周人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栀子花的扦插，下面就让我们来看看吧。夏天啊，是一个非常适合扦插的季节啊。然后因为是温度高，生根快。最后夏天先给大家介绍一下适合夏天扦插的五种花。第一就是栀子花了啊，第二是星叶草，第三呢是长寿花，第四呢是铜钱草，第五是月季花。我们之前给大家介绍过月季花的扦插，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栀子花的扦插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之前扦插的两盆栀子花，这个呢是利用矿泉水瓶加泡沫，然后对它进行一个水培，大家可以看已经开始生根了。第二个的话是我们直接利用了一个一次性杯子对它进行水培啊，也是已经生根了，拿一根出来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根系呢已经生长了非常多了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给它进行放土里面啊，进行土培了。好，下关于土培我们下期再介绍，今天是关于它的水培。我们选取的枝条的话一般是当年生的枝条，无病害的啊。然后枝条的话，因为现在是夏天，你可以自己选择泡不泡生根粉和多菌灵。如果泡的话，多菌灵泡完记得要先晾干。我们一般的话，因为夏天温度高，我们可以多水培几个，我们就不泡这些多菌灵和生根粉了，直接对它进行一个修剪。剪的话，枝条剪8到10厘米左右啊。一般侧枝的话，我们不要，像这样一根，我们大概可以分成两根。剪的时候直接斜剪45度角，一定要斜剪45度角。好，直接剪好，这样子两根，然后我们需要把底部的这些叶子给它剪掉，不然叶子浸泡在水里很容易腐烂啊。我们把这个修剪好的直接放到这个一次性杯子里面。好，这根也，我们把这个叶片啊给它修剪掉，不能留太多的叶片，因为留两个叶片给它进行光合作用就可以了，留太多的叶片的话会增加它的蒸腾率。好，在剪好的叶片放到这个一次性杯子里之后，我们只需要往里面倒入水，然后水的话要适量，大概半个多杯多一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放在阴凉的通风处啊，给它养护，大概接受散射光，要有散射光，不能放在阳光下直接暴晒，大概7到15天就可以像我们这盆一样啊生根了。到时候生根了的话就可以给它进行转土培。好了，今天关于栀子花的扦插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就赶紧转发起来吧。